巧诈不如拙诚，作者卓氏青莲。岳阳作为魏国的大将去攻打中山国，岳阳的儿子在中山国，中山国悬挂岳阳儿子给岳阳看，岳阳没有退让，攻打更为猛烈。中山国烹煮了岳阳儿子并送给岳阳一碗带汁的肉，岳阳吃完了一碗。魏文侯对赌师赞说，岳阳为了我的缘故而吃了他儿子的肉。赌师赞说，他儿子的肉都能吃，谁的肉他不能吃呢？岳阳攻下中山国凯旋之后，文侯奖赏他的战功，却怀疑他的用心。孟孙打猎捕获一只小鹿，让秦西巴带回家，母鹿跟着秦西巴不停地鸣叫，秦西巴不忍心，就把小鹿放给了母鹿。孟孙得知发怒，赶走了秦西巴。一年过后，孟孙又召回秦西巴做太子的老师。身边的人说，秦西巴对君王有罪，现在又任命他做太子的老师，为什么？孟孙回答，他不忍心杀死小鹿让母鹿难过，还能忍心对我的儿子不好吗？岳阳因为有功而被怀疑，秦西巴因为有罪而更得信任，为什么？古人很重视人的品性，岳阳为了达到目标不惜吃自己儿子的肉，这违背人的本性。赌师赞一句话就点到了本质，所以魏文侯赏其功而疑其心。真诚乃是人性的体现，巧诈是人性变异乃至泯灭的体现。本性通天道，是与真善人宇宙特性同化的，变异观念则背离宇宙真善人特性。同于天者，天亦乐助之，而自天佑之，极无不利。故曰，巧诈不如拙诚，真诚永远都胜于巧诈。昨日2010年12月31号报纸新闻，中共党魁胡锦涛微服私访北京朝阳区一家租住二居室44平米的住户，说房租金每月77元，导致全国网民一片哗然，誉为笑谈。且不说这样的廉价房，不说北京城，恐怕全国所有的中等城市都难得找到。就只说在现今电脑电视普及家家户户的中国，谁不认识国家主席的面孔，微服私访竟然也做得出来，也说得出来。如此明目张胆地把人民当成小猫小狗进行诈骗的做派，拙劣的直叫人无话可说。再说中共一手导演的天安门自焚假案漏洞百出，装汽油的塑料瓶烧不破，人脸都烧伤了，头发却完好无损，气管割开了还能唱歌，等等等等。以为如此栽赃法轮功就可以达到他战胜法轮功的罪恶目的，没想到很快被联合国定性为政府一手导演的伪案。诈术越巧，离天道越远，越加速灭亡。巧诈不如拙诚，法轮功弟子不管在什么样的环境下，即便在邪恶的黑窝里遭受残酷折磨的时候，都始终坚守真诚、善良、祥和、宽容、忍让的标准，善待所有众生，把真相福音告诉给所有遇得到的众生。真善忍的力量是无比巨大的，所以法轮功红传世界114个国家和地区，神语演出更是风靡世界，而中共却在其一而再、再而三的行骗作恶中摇摇欲坠，自取灭亡了。假如中共不制造自焚假象诬陷法轮功，假如胡温顺应民心，及时制止邪恶迫害法轮功，公开迫害法轮功的真相，与假恶报决裂，弃恶从善，弃诈从诚，那么今天的中国大陆将是怎样的其乐融融啊？然而，魔鬼终归是魔鬼，中共邪魔永远不可能改邪归正。然而宇宙的法则永远都是邪不胜正，中共邪党终将灭亡。邪党巧诈也罢，愚诈蠢诈也罢，他越是邪恶就越加速灭亡，因为天道永远都是扶正去邪，扶成灭诈的。善良的中国人啊，请认清中共的诈骗伎俩及其假恶报本质，尽早退出中共邪党，同化宇宙特性真善忍，为自己选择一个美好的未来吧。